又见面了，朋友。你要说一下你的策略。随缘。你觉得你会赢吗？当然，肯定赢。赢到没朋友，好不好？一切都随缘。我去，我觉得会不会？一会儿赵子琪再进来，对，会的。唐宗林再进来，完美了。快去啊！怎么有这么多人？三个人，会不会也在？擤个鼻涕、啊。